小姐你好，请问你有鼻塞的问题吗？有时候晚上就是睡觉都会觉得，就是还是会卡卡的这样。是，对，所以从小到大都是这样。对，可能也是空气的问题。那我们现在先请你用力的吸一口气，鼻法下陷得很严重，然后再一次用力的吸一口气，好，鼻孔也缩小。那请你把鼻舒眠打开，我们这是钛合金做的，可以任意的调整角度。你把它放到你的鼻腔，对，直接放进去。请你再用力的吸一口气。我真的。从0到10，你觉得它加了多少能量？是真的还是说给我开心？是真的。你以前有没有这么顺畅过？没有。它会不舒服吗？会。你感觉怎么样？现在？就是没有，不会有异物感。对，就是可能睡觉的时候就会一定会睡得比较好。哦，是，希望可以帮到你。是，那你影片可以让我分享吗？在网络上？可以。谢谢啊。好。等一下，你再用力的吸一口气。哇，那个鼻孔就没有缩小。你拍的好棒，谢谢你。